连日来，全国各地广大干部群众深切悼念江泽民同志，大家表示要化悲痛为力量，新征程上全党全军全国各族人民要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下更加紧密地团结起来，万众一心，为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全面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而不懈奋斗。江泽民同志的逝世对我党、我军、我国各族人民是不可估量的损失，广大干部群众沉痛哀悼，深切缅怀，对江泽民同志逝世深感悲痛。江泽民同志高度重视外交工作，面对风云变幻的国际形势，始终坚持独立自主的和平外交政策，坚决捍卫国家利益和民族尊严，打开了我国外交工作的崭新局面。江泽民同志曾三次到沈飞考察，指导我们走上了一条自立自强、内外合作、自主创新的发展道路。江泽民同志逝世，我们深感悲痛，深切缅怀。1995年，江泽民同志来我们这里体察民情、排忧解难，我们将以实际行动表达对江泽民同志的深切哀悼，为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凝聚力量，团结奋进。广大干部群众认为，江泽民同志对共产主义理想坚贞不渝，对党和人民无限忠诚，矢志不移为党和人民事业而奋斗，是我党、我军、我国各族人民公认的享有崇高威望的卓越领导人。江泽民同志总是高度关注人民群众安危冷暖，实实在在提高群众的生活水平和质量。我们一定要团结一心，建设美丽乡村，全面推进乡村振兴。江泽民同志指出，创新是一个民族进步的灵魂，科教兴国战略为新世纪我国科技实力、经济实力和综合国力的显著提升奠定了坚实的基础。我们要按照党的20大部署，加快实现高水平科技自立自强，加快建设科技强国。江泽民同志十分重视妇女的发展和进步，把男女平等作为促进我国社会发展的一项基本国策。我们一定继承江泽民同志的遗志，推动新时代中国妇女事业迎来更加广阔的发展前景。江泽民同志在视察宁夏时说，西部地区面貌的根本改变需要许多的人的持续努力，我将坚定不移地实施乡村振兴战略，把我们农村的经济发展好，农村的环境治理好，文明风尚弘扬好。继承遗志，继往开来。广大干部群众表示，全党全军全国各族人民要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下，为把我国建设成为富强、民主、文明、和谐、美丽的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而团结奋斗。我们将继承江泽民同志的遗志，坚定不移扩大开放，按照20大报告提出的要求，做好深化改革、制度集成创新等重点工作，为加快建设具有世界影响力的中国特色自由贸易港贡献自己的力量。我们将化悲痛为力量，把江泽民同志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的精神传承和发扬下去，坚定不移以党的20大精神为指引，从群众最关切的事情着手，让大家过上更加幸福美好的生活。以实际行动表达我们的悼念，我们要深入学习贯彻党的20大精神，奋力推进新时代全面依法治国和司法行政工作高质量发展，努力为建设更高水平的平安中国、法治中国做出我们应有的贡献。港澳台社会各界连日来以各种形式表达对江泽民同志逝世的哀悼。我对于江泽民同志的逝世表示深切的哀悼，他的一句香港明天更好鼓舞了一代又一代的香港人积极投入一国两制事业的建设工作。江泽民同志见证住澳门的回归，对我们的发展是很大的支持的，澳门的同胞一定会化悲痛为力量，
让澳门一国两制事业行稳致远。在两岸方面，江主席也是非常有所贡献，那建构了两岸经济融合的这个形式，九二共识为两岸的交往奠定了基础，加深了与台湾客界的交流，对促进两岸未来的统一有非常巨大的贡献。